台北地检署侦办到金华城的弊案，第一届新压到这个郭文铁，互法院裁定无保请回，检方不服提起着控告。高等法院认为郭文铁积极来介入到金华城，有查核清楚的必要，所以撤销着原裁定，搁来开第二届的羁押庭。检察官面对着郭文铁主张讲，对金华城的用积率不知情，是积极来收集事证，伫下晡的羁押庭要来提出着底上报。高院的裁定，检方重新得到希望。民众党主席郭文铁7日透早地院裁定讲免保请回救命符，4号干那62点钟，和高院撤销，拢是因为后来那个容积率840%的，其实我完全不知道。郭文铁当初嘛是安尼甲法官讲的，因过高院认定讲，依照彭金生自阿虎甲小秀背口径甲相关的对话记录。以及审讯经涉嫌污蔑应晓微犯嫌重大，郭文铁有积极介入的客观情形。敢真啊像伊所讲的，相信专业对本案拢唔知影，也是唔捌怀疑过，依然有追究的必要。前台北市督法局长林周明，以关键变迁变成检方重大的突破点。不管这前市长知道或不知道，大家心中都有一个清楚的答案。我印象所及，他知道。中州主任检察官江正如等关班人马，今仔日搁迎战第二回合的羁押庭攻防战，有可能提出重要证据证明郭文铁早已用这个的前段变更就知影有问题，是安怎会当讲后段增加到840%的时，完全唔知影。那既然市政府这边都已经知道说是有发生诉讼的情况，而且柯文哲也知悉的话，那怎么解释说第二阶段他不知情？那恐怕柯文哲就这个部分要进行很大的解释。郭文铁这摆敢会当搁专心而替，就来看王牌律师团变哪搁出奇招应对。Hello， 我是蒋欣梅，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